最近因为这个反送中条款，这有一个叫做这个什么流氓条款哈，引起这个香港的市民呢举行大型的这个街头的示威抗议活动了哈。政治人物目前对香港悲愤的百万的这个百万群众上街哈，反送中条款游行的看法，台湾的政治人物有几个比较代表性的，赖清德说千万别对中国存有任何的幻想，蔡英文总统说坚持拥有决定自己命运的权利，郭台铭董事长说一国两制失败了，从这次抗议活动来看，而且他说我曾经提醒韩国瑜你不要进中联办。韩国瑜被问到说：“我不知道，我不晓得了。”哈 ，OK， 大家做这个手板。人家问他说：“这个港民骑上街头反送中。”韩国瑜说：“我不知道，我不晓得。”哦，这张照片是过去他跟这个香港特首一起面谈时候的一个照片了。哈，这个远怎么看这个韩国瑜的“我唔知呀”？好，我不晓得，我也不知道这样的回应，您认为及格吗？当然不及格啊，因为反送中条例这个，他这一次的游行，我觉得是他那个整个规模还大于几年前的那个是雨伞革命的哈，还大于以前的雨伞革命，因为上一次的诉求当然是国安法，但是那个比较抽象，现在的送中条例这个东西是很具体的，是很具体，也就是说，因为香港过去它跟中国之间它没有遣那个遣送。是啊，没有引渡。那现在这个东西是北京要的，就是说，只要我北京想要香港谁谁谁，我只要指控说他在大陆有犯罪，你香港政府就要把他送到大陆去，送到大陆去。那这个到，所以我们在场五个经过香港都被抓。他可能不是用你说政治还是什么，他可能说指控你逃税。是，你说你逃税，你香港政府就要把这个人送来大陆审判。那是之后他怎么处理那个就变成北京的事情了。那所以这个事情它很具体，它是造成香港很多人自危了。人人自危。那所以我觉得对于台湾的他，因为想要做台湾总统或者想要做台湾领袖的人，对这个事情不可以不知道。那这一次显然就是中联办在后面，这个在操纵他那个立法会的里面的建制派啊，是啊，在操纵里面的建制派，然后那个香港中联办的那个主任他是三不五十，然后不断的就是。在宣传说这个东西就是习近平要的，好，那所以中联办它作为北京在香港的这个主要的这个一线的机关，它就是这个事情背后的操作者，那所以难道郭台铭讲啊，我觉得郭台铭真的很有种啊，他说一国两制失败啊，他劝韩国瑜那个时候不要进中联办，他今天早上直播里面就这一题他进一步发表谈话，没有错，所以老实讲，我个人我对郭台铭我是这个要拍手了，他有这么大的财产这么大的资产在中国，但是他可以讲这个，因为你们大家知道说对于这个北京来讲，你说一国两制失败，这是一个很严重、很严重的指控，而且这个在民进党讲起来就算了，在郭台铭嘴巴讲出来，我真的是觉得他可能跟这个北京到底是是讲好了他可以这样讲的，还是说他这个他以后要面对自己的问题啊 ？OK， 但是我觉得郭台铭这个有 guts， 那韩国瑜是完全不及格了，完全不及格。你说我不知道，不知道。这个事情你要做一个台湾的国家领导人，你不可以每天只是寄望说北京给你好处，北京给你一个50亿的订单，那但是你这些送中条例和香港局势的发展或者其他的六四这些事情，你都没意见，都不知道，都不想表态。是我个人我会觉得很紧张啊，很紧张。对 okay, 对，但是我认为韩国瑜应该这样，因为。沈大佬刚才讲，就是说好像有一群人在看歌仔戏，就是歌仔戏班跑到哪里，差不多艺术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同质性是非常高，是，所以对比他目前的民调的下滑，
我觉得韩国瑜是一个我们可以比较乐观期待的对手。OK， 好，就是说你刚讲过说，如果韩国瑜出现的话，民进党可以中央跟地方双杀了。我给他来，沈医师，你说一句吗？因为文杰以前呢是我的后辈。我们还蛮臭气相投的，后来我们好像有一点渐行渐远，我不晓得了哈。也没有渐行渐远。不过他刚才讲的话哈，我有一点点不太同意了。我觉得郭台铭就是就事实，看到什么讲什么嘛，就是讲看到乌头的讲乌头嘛 ，call a spade a spade， 对不对？这个不是你用有种去形容他哦，真的是有种。我觉得过奖了，我觉得过奖，我觉得是他应该讲的。如果连这样的话都不讲，那面酸中痛啊。以前讲说这个一中各表，他还说就是两个中国，不是还没有这样讲。你转述错误，转述错误 ，OK。他的意思不是这样，好了，别讲，基本上就是讲哈，这个韩国瑜连讲都不敢讲，而且说他不晓得、不知道哈，台湾有没有这样的可以跟他相比的、一样的不要脸、丢脸的？有，《中国时报》。为什么？因为《中国时报》，因为《中国时报》6月4号那一天呐、六四连一点评论都没有，连一点点意见都没有。我从 A1 翻到最后一页。一个字都没有。然后他们的记者打电话来给我的助理说：“陈大佬好像没有详细看我们的报纸。”他说：“我们在第二天呢有报道，小幅报道，就有罗文嘉啦什么什么的小幅活动。”我说：“那个不算，你报人家的活动怎么算呢？”我是说，当天《中国时报》对六四没有看法。OK， 啊，这个跟这个差不多嘛。对不？是是是。30年前，《中国时报》是最大力批评中共头版。30年前，哎，发号外。发号外，那现在30年后，《中国时报》已经完全不一样。说实在，我还依稀有印象。我觉得我也不同文杰，会吧？这个对哈，对这个时事不深入了解的人，文杰这个想法哈不好，因为老板不一样。对了对了，因为主要是讲老陶给我讲，于老板正在地下痛哭流涕呀、你怎么可以跟于老板把这个蔡老板相提并论呢？对不对？你误导，你误导大众。是，好，创下怎么看呢？我不知道，我不晓得。这么大的事情哦，竟然其他的重要的在台湾的政治领袖都表达了意见，唯独他我不知道，我不晓得。这个不知道跟不晓得，你的观察分析背后是真的不知道，还是不敢说、不想说、不能说？我先帮韩国瑜讲乱话，不是只有他没表态，还有另外一个，当然现在还没有正式表态要参选，但是一直认为他很有可能的，叫柯文哲，他也没有针对反送中这件事情讲任何一句话，是。而六四的时候，他讲的话里面，也就是好像那是香港的事，跟我们没有关系。所以其实你会看到说，当然我们知道说柯文哲现在有双城论坛的问题，所以他好像被捆绑了。但是韩国瑜真的让我们给吓到，因为你拿的就是中华民国国旗，你拿的就是要捍卫民权自由，对不对？是。结果你怎么会这样子的反应呢？不过我很期待韩国瑜继续去造势，是。他每次造势都给我们非常大的喜悦。凯到的时候呢，到底18%要不要恢复，造成我们喜悦。然后这几天呢，我们就非常严肃的去讨论，到底用什么样的气功可以一掌打宽中央山脉，对不对？所以我们很期待他到云林会讲什么。可是韩国瑜这个问题呢，其实今天你会看到，刚刚就是沈大佬讲的《中国时报》，今天呢特殊的是有一个人呢，那我就真的佩服他勇气了。他不是看到什么讲什么，那个人叫郭台铭。郭台铭今天上午直接直播。直接跟韩天电视台直接开战，直接跟国台办直接开战，因为他昨天的时候呢，当人家看到这个反送中的时候，然后他呢，他的反应是苹果日报打电话问他，他当场就讲说，证明了香港的一国两制是失败的，是，而且他突然碰了一句，我当时就有劝韩国瑜不要进中联办，那所以大家媒体今天他亲自出来开直播记者会的时候，很好奇。你为什么劝这样？怎么劝他呢？是什么的场合呢？他说当时不是韩国瑜请他去香港的，是另外一个就是香港的一个人请他和韩国瑜共同去。然后当时讲的是私下聚会，是就他进去之后，他进来呢看到说有一个媒体集团有记者可以混得进去，然后那个呢韩国瑜旁边的副市长叶宽才跟他道歉，就是人家弄进来，他就讲到是谁，中时中天嘛，然后郭台铭就直接点名了。后面他才讲说，他是觉得说这是一个要选中华民国总统的人，你怎么可以背后让任何一个媒体给你这样子操控，给你控制？这不是选中华，而且这个媒体他说你们大家自己去查，我相信你们查得出来，他就直接指中天了，就是他们呢跟国台办有千丝万缕的关系，一个要选中华民国的总统，怎么可以跟
这样一个东西有千丝万缕的关系。所以我是觉得今天这种直接出来之后，就再回来想，那韩国瑜呢？如果连郭台铭都这样子讲，把这些故事都讲出来，你会觉得说他今天的闭嘴、不敢讲话，跟他在台湾、在国内里面气吞山河的气魄完全不一样，代表着他显然是他背后的力量让他不敢讲话，是让他不能说话。那这样子当然会对韩国瑜，我们就会有很多人就会有很大疑虑了。你到底在选的是中华民国的总统？还是某个特定媒体集团背后有个千丝万缕的国台办所在支持的一个总统，是。而这个东西，我觉得其实今天我们在讲到这个媒体，讲到韩国瑜的表态的时候，当他说不知道、不晓得，而台湾除了中天之外，所有的媒体其实这两天都在大幅的报道，今天的报纸都有大幅报道，而中国时报呢还是感谢郭台铭，只有他才看到地球版有，我还以为说都没有嘞。地球版在地球版的小框框，所以可见郭台铭看报纸看得很细心。是，那韩国瑜如果你都不知道不晓得，只见了一件事情，你的眼睛里面你每天的新闻资讯就只有中天韩天。所以你才会不知道这个全世界都在关注的大事。是前几天造势，如果大家不健忘哦，这个韩市长还当着这个台下这么多的造势群众喊说他愿意为中华民国粉身碎骨。今天这个议题事实上不是台独，就是你手中讲的要为他粉身碎骨的那个中华民国的什么自由民主法治的宪政精神，你要跳出来讲话的时候，更是2348万台湾人他的生活方式，你要跳出来讲话的时候，嘴巴的粉身碎骨我都没意见，关键时候的一点点基本的勇气如果没有的话，未来中华民国总统他的国家主权论述跟民主的核心思想，我不禁也要丢出三个很大的问号。不好意思哦，韩市长。OK， 刚刚最新韩国瑜紧急发表6点声明，三个不容怀疑的决心了哈，因为他先前声称说不晓得反送中这件事情被台湾民众把他骂翻了哈。我们来看一下他的6点声明。第一，香港的法治一向备受香港社会各界的关注了哈。二，根据香港基本法，香港拥有司法终审权。第三，法治、廉能、自由化、效率是香港经济发展的四大支柱。四，我们期待香港政府会针对香港民众与外界的疑虑，做出让香港民众放心的决定。五，中华民国作为一个主权国家，与香港过去在历史与政治现实完全不一样，不一样哦。绝大多数台湾的民众都认为，香港的一国两制，不论实施成功或失败，都不适用于台湾。我们虽然对于民进党执政没有信心，但是对台湾的民主与人民充满信心。第六，在此我要表达三个不容怀疑的信心：第一，捍卫中华民国的决心不容怀疑；第二，捍卫台湾民主制度的决心不容怀疑；第三，捍卫台湾生活方式的决心不容怀疑。文杰怎么看？这是一个迟来的正义，还是根本来了没用的正义？他这个就像那个六四那一天，柯文哲不是他整天都没有发言，然后到了晚上半夜才突然发了一个的六四，他说他是他幕僚逼他叫他写的。听说时间还按卡一个密码，2322，23得6，22得4，六四好像是这样。那就是。那韩国瑜他这个也是一样的，就是说你基本上你不关心这个事情，然后你的态度上面你基本上就是要闪得远远的。柯文哲对六四的态度跟韩国瑜对这个送终的态度，基本上我的看法是差不多接近的。是啊，那韩国瑜其实很清楚啦，就是说他上任之后，其实他所有的。唯一的政绩啊，应该是唯一的政绩。唯一的政绩就是他去那个中国大陆绕了一圈，然后卖水果，签 MOU 跟天安。那大概就是譬如说深圳市下面的一些公司跟他买，然后或者上海的一些公司跟他买，或厦门的一些公司跟他买。但是这些全部都是他的私有企业或者国有企业。那所以对韩国瑜来讲的话，他唯一的政绩就是。老共给的 favor， 给的好处，好，那所以你说像他这样的，像他这样，他绝对不敢跟中共说叫板，他绝对不敢。那未来他想要的发大财，他其实讲来讲去的发大财，就是对岸的 favor， 就是说我韩国瑜当了总统，当了市长，对岸会给我 favor， 我当了总统，对岸给我的 favor 会更多。是，所以。他的所有的经济蓝图，或者是所有的治国蓝图，就是对岸会给我好处。
那所以我不认为说，我不认为说他就讲反送中这些会是那个真心诚意。我想大家都其实都看得出来。你认为是不是是一个危机的公关处理？我觉得是，当然是危机公关处理了， okay， 是一个，但未必是他真正的发自肺腑对民主制度的信仰跟捍卫的决心。而且他，我记得他去年选完，刚刚选完的时候，他就讲过，他说跟中共签那个和平协议是迟早的问题，是迟早的问题。OK， 好，所以我觉得他其实是慢慢一步一步在往这个方向走，就是呼应习近平讲的嘛，你就是一国两制的台湾方案来跟我来签协议这样子。OK， 好。创下这个最近王院长突然的哈，哎，你讲，对，我认为哦，韩国瑜对反送中没有意见，不晓得哈，很伤啦。我跟你讲，对他的这个民调的支持度，一定会怕更加凶，一定有伤，而且伤得很重，所以他才要紧急嘛。而且不声明则已，一声明就六点，肉肉等啊哈。但是你有没有注意到这六点啊，都没有抓到痛处了。没有抓到痒处了，因为其实如果他知道他讲话的痛处在哪里，在中联办。如果你要解释群疑，让这些对你有怀疑的人又回来的话，其实你只要讲一点就好，你只要把中共拉进来，你只要讲到中共，他六点都没讲到中共，完全没有，好，完全没有讲香港，讲我们，对，人家郭台铭也只讲一国两制的失败，很简单嘛，简单扼要。我不是郭粉哦，但是人家讲对了，对不对？啊，你讲啊，只爱讲六点，为什么要那么多点？你知道吗？因为你该讲的不敢讲嘛，所以的谁当谁塞哈，本来要去领导的，啊，那假装看到啊，那四鬼谁去领导时啊，假装看到了，谁鬼波，对不对哈？本来要去围，不假定如果，假定说梁文杰是我的小三，那我去他家，我当然要绕很多啊，对不对？所以你不敢直截了当的讲你所担心的事情嘛，才要绕来绕去讲六点嘛。OK， 所以这六点西安呢，不是一个怎么样，没有开大门走大路啦，就是弯来弯去的，反而背后会营造出更多的想象空间，然后。